爱战斗，我干，我的手，快点回家，妈妈，妈妈，你慢点。免这么惊死，我袂接近就让你死。所以我怎么拢爱死哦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意思是讲，今天你来到这个所在，皇上派你来的嘛？对啦。啊，这帮个，你是在惊啥啦？陈如生，这高杰马三宝。讲啥？马三宝。马三宝。马。啊，马就是马。无同。对你无共啊！来，我讲，是毋是讲一个写法？对哇？什么啊？马三宝比较较好听呀、啊！我今日拢共款啊，无共，因为就是我本人。哈、啊！是你，是我无唔对，肯是不是看袂出来咧？我就甲你讲，唔免惊我吧。对啊，你一个古锥着，你在做啥啊？你确定，还是你是马三宝的仔？不是啦，啊、你是我是日本人啦。日本人，日本人，马三宝是你本人，嘿，我本人。你，你要想死啦！你屁大囡仔，少年无好，跟咱去学贼啦。不是，这是阮家团的。家团的啦，是阮阿公做甲将士啊啦，所以我自细汉的时阵，我干来晓做贼啦尔啦。你无听无良呢？无。连这做贼啦假团的，恁爸头一摆听着。好啦，你啊，不过我知影做贼无了时，所以我今日讲我的后一代会跟我同款在咧做贼，所以我想要改过上进。所以你无想要再继续传承落去？无，这个贼蛋就该收起来吧。啊，安尼就对哇，对哦。做贼像一个过街鸟鼠，人人画怕鸟车下劫。哪个做鸟鼠啊？我甲你讲，该恶忠心，这是好的，是哦，好的选择。对啊，我细汉的时阵，我都无读册，所以讲我嘛唔知影我要做啥物头路，叫你听。人伫咧讲，男子汉大丈夫，顶天立地，若是有这个机会，会当做官，做官，咪当。改善阮爸家的名声，安尼就对，洗清恁家所有的歹名声，拿来摕来。摕啥？啊，你无文章啊？啊，什么文章啊？你无读册吗？无啦，靠腰，啊，就无文章啊。我都无读册，我是要安怎看写物件哦哩？啊，你就有法度。太困难的我袂晓，文章我袂晓，简单的几句我会。后脚迄张是你叫人写的哦。我写的啦，啊！你办去几年了？是啦，我连啦，学偌久嘞？我为着要做官，我学足久的嘞。安尼你无通，安那，安尼你唔通做文官，伊文官必须爱文章。啊，无好，你等待再三年一考，我考又开考，你来闭目。无喏，我今麦好了，已经二十几岁啊，我搁等三年。啊，不才今仔你二十几岁啊？妈，二十五啊哦，你确定？你看出三十几？苏文，无，啊，你等下无？啊，无，我都搁等三年啦。这个官拢有固定的定数啦。搁你啥？你讲要叫我考迄个武秀？喂，即摆天下太平呢？无啦，阿武考就会比武啊。比武？比武嘛无我多啦。我啊，你做贼啦，一定抢真侪奇珍异宝。你敢知影？阮兜东京万岁爷涂盖盖就是宝贝，宝贝对，涂盖
神奇神奇的宝贝，伊看咧佮意，良心大义，予你一罐罐一颗。真的吗？对。阿哥，后宫的所在，据顶日报是这尼啊多啊，我这个山田，这个贼群，会当有甚物宝贝？我嘛是也怀疑啊，无法度咯。